君上，微臣有话要。好的，我们就进入我们实验室。我们今天就来拍一下我们的卡梅拉 Decade 的旧平成片啊。这边的卡片的话是我们旧平成的所有骑士，然后我们还会搭配当代骑士的一个变身动作来进行一个变身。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